慢着，葫芦大，从哪儿来回哪儿去，再往前，小命不保。无奈黄风大王部下的前路前锋，今奉大王严命，再筛巡逻。这沙海之中有只妖怪，祸害百姓，我家大王正要降服那妖怪，贩夫走卒，不得擅入。 要。 雷鼓之法本是这天尽头的百姓为抵御太阳西沉入海的海肺之声而发明，海水沸腾，声音之大可以震杀城中小儿。雷鼓之法解了此难，却又引来了妖怪。 他有法宝护身，我无可奈何。你既有胆来，恳请助我一臂之力。小马沙尘，他要来了！ 我来助你，停！以我。
满城百姓感谢不尽。